自2024年7月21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细看族谱中的金言玉语。圣经咱做来听读，历代志上卷第8章第1节到40节。便雅悯有5个囝，照顺序是比拉、阿实别、阿哈拉、拿哈甲拿法。比拉的囝是阿但尼、基拉、阿比弗、阿比斯、乃曼、阿和阿。基拉是父信甲荷兰。以弗的后代有乃曼、阿希雅甲基拉，因是加巴族民的族长。受逼迁徙去马拉哈，基拉带因过去，伊伫遐生乌撒甲阿希弗。沙哈连离伊两个某互辛甲拉巴了后，伫摩地阁带何迪生约巴、西比亚、米沙、马拉干、亚乌斯、沙加、米玛，这个是伊的囝，拢做族长。沙哈连对伊的某互辛生阿比督甲伊利巴勒。伊利巴勒有3个囝：希别、米山甲沙密。沙密去做俄那甲罗德2个城，以及附近的庄舍。比利亚甲示玛是阿雅伦族民的族长，有将迦得的族民赶走。比利亚的后代有阿希约、沙刷、亚利摩、塞巴地亚、阿拉德、阿德、米迦勒、伊示巴甲约合。伊利巴勒的后代有塞巴地亚、米苏兰、希西基、希别、伊是米莱、伊苏利亚甲约巴。示每的后代有雅金、谢基利、撒底、伊利乃、谢利泰、伊利业、阿代雅、比拉雅甲辛拉。沙刷的后代有伊示班、希别、伊利业、阿必顿、谢基利、哈兰、哈纳尼亚、伊兰、阿多提亚、以弗得亚甲比罗以勒。亚罗罕的后代有三士来、示哈利、阿塔尼亚、雅利西、伊利亚甲谢基利。以上这人照因的家谱拢是族长，徛起伫耶路撒冷。亚利开创基遍城，徛起伫遐。伊的某叫做玛加，伊的大囝是阿必顿，阁有苏尼、基斯、巴勒、拿达。基多、阿希约、撒加甲米基罗。米基罗生示米暗，这人拢徛起伫耶路撒冷，甲因的亲族住对面。
尼尼生基斯，基斯生扫罗，扫罗有4个囝：约拿单、麦基、苏亚、阿比纳达甲伊斯巴勒。约拿单生米勒巴勒，米勒巴勒生米迦，米迦有4个囝：比敦、米勒、他利亚甲阿哈斯。阿哈斯生耶和阿达，耶阿达有3个囝：阿拉别、阿苏马威甲心利。心利生摩撒，摩撒生比利亚，比利亚生拉法，拉法生以利阿摩，以利阿摩生阿瑟，阿瑟有6个囝：阿苏利干、波基路、以实玛利、西亚利亚、俄巴底亚甲哈兰。阿瑟的小弟以色有3个囝：乌兰、耶乌斯甲以利法列。乌兰的囝拢是强猛敖射箭的勇士，伊有真侪囝甲孙，拢总150人。以上这人拢是便雅悯支族的后代。细看族谱中的金言玉语，这段经文记载便雅悯支族的谱系，除了一堆咱感觉生疏的名字，也拄着通看到名字的后面附带无头无尾的简短事迹。譬如讲，历代志上卷第8章第29、13节，讲到即个支族2次独立，互不相干的牵线。29到33节有讲到亚利开拓基遍城，伊的族裔基斯生扫罗王。过去遮个事迹，为虾米受回归的犹太人刻印伫记忆内底，进而写做文字咧？今仔日已经无容易找到通佐证的资料，总是类似经历的感动，检测会通引带咱借着今仔日的体验，去回溯甲理解信仰的根源。我老爸捌分享伊担任家己三分教会长老的时的一个经历。长老时，伊为着确认教会某一项历史资讯，特别去翻阅尘封伫教会资料柜年的一个小会议录，变来变去，常常伫日本基督徒聚会时期的小会议事录，发现伊老爸的名谢万安，就伫说个名单中间。我的阿公真早就过身。过去阮老爸对伊的记忆是，伊是对一位好友听到福音，领受耶稣的救恩，了后伫真耶稣教会经历圣神充满，伫家乡民雄传福音。伊捌参与民雄真耶稣教会的开拓，后来因为教会内部某一寡因素，互开除会籍。现今即份稳藏伫小会议事录例行登录的说个名单，一个对别人无啥物意义的名字，却互老爸找到阿公信主受洗的根据。阮老爸甲我讲，上帝恩典真奇妙，咱一家3代拢伫同一间教会接受洗礼，这互阮老爸幼年失败的孤单得到温暖的安慰。我感觉伫信仰这条道路，老爸一直拢咧陪伴我做伙行。
族谱中平凡的一代过一代的名，有甚物神圣的启示，通互咱对转去过去来领受？即个启示安怎互咱看法现今处境的局限，互咱拥有新希望作为向前的动力呢？出于相信，咱通对今仔日的处境读入经文来理解这片语金言，迄将是花香满径。便雅悯即个谱系对回归的犹大国人民有甚物意义？检采通安尼理解：若无便雅悯，就丧失12支派神性的完整性；若无便雅悯，就袂讲到扫罗王，搁连结到上帝对大卫王朝的应允。毋过，对基督徒来讲，这谱系有啥意义？就伫便雅悯谱系对文字记载消失的几百年了后，有一位基督徒所熟悉的人物出现，基督教信仰的神学脉络也因为伊来建立。这个人捌安尼讲：安尼我要问，上帝敢有放杀伊的子民？绝对无。我本身嘛是以色列人，是亚伯拉罕的后代，属便雅悯之族。罗马书11章第1节。这个人，伊就是使徒保罗。日想，我通安怎甲家己的生命读入圣经的故事中，通好会当体会经文中上帝启示的信息？我通安怎甲家己的生命读入圣经的故事中，通好会当体会经文中上帝启示的信息？咱来祈祷。主耶稣，感谢你差派圣神甲我同在。当我呼求，主啊，请你来，愿我会当对祖先的生命中看见你话语的实现，就搁较肯定你一直拢甲我同在。奉永生之主耶稣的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